好，再来看到呢，现在陈柏惟的罢免案在明天投票，那反莱猪等四项公投也要进入主战场了。那我们先来看到，还有是真爱早教的公投案也会在12月18号来举行。国民党立委李思明在昨天呢就来追问说，三阶站工程花了280亿，万一公投过了，这些钱打水漂，未来厂商求偿的金额多少？经济部有没有算过？还要看到经济部次长曾文生也回应说，希望早教公投不会过，至于说要赔多少会再做研究。好，这样的一个说法呢，民众党立委蔡壁如怒吼办公厅会打假球，就是不敢让真相浮出来。听听最新说明。我们不可以为了这25年的接收站去破坏了这7600年的早教，其实这是价值选择的大是大非。民进党却永远被民进党却那个永远执政的国营事业绑架啊！哦，那民进党的官员，其实昨天很多的委员都问到了，如果12月18号公投通过，需要三阶签字，有何因应的替代方案？他们都不愿意回答，但是因为他们自己心里心知肚明，都不应该要来那个破坏这样的一个生态环境。民进党不敢办听证会，是因为他们害怕人民知道真相哦。我们都同意合适不是大潭三阶的替代方案，但是民进党却放任网军攻击早教联盟，制造环保界跟民间社会的一个内部的分裂。因为民进党不敢面对自己在环保价值上的内在矛盾，我们不要重启合适，制造万年的核废料，但是也不愿意破坏7600年的早教。从2015年，我们就申请这个地方化为自然纪念物，快6年了，他们怠乎职责，然后让这一个官塘三街进入环评，最后又蛮横的，造成了环评史上最黑暗的一天。这个过程，我们可以看到他们在这个案子上面有很多不可告人的秘密。那在大家的坚持之下，今天终于走上了公投的路。我们认为其实他们现在悬崖勒马都还不晚，那未来呢，公投之前真相一定会继续浮出，即使他们不愿意办听证会，因为纸包不住火的。公投要进入到主战场了，为了把同意票推到最大值，国民党现在要跟秋斗团体合作，复制去年的反莱猪大游行的方式，引领在15天的全国串联活动，下周展开公投演习跟接奖，还要办机车接力环岛宣传，11月份会跟秋斗合体办大型的造势活动，就最近就会开始启动跟秋斗团体一起规划11月份要开始的这个秋斗的活动。这一次的活动是一个带状的活动，不是一天式的活动，而是可能15天全岛串联的活动。礼拜六过后，我们就会全面启动，党中央的公投小组，由秘书长担任召集人，然后由我担任这个执行长，然后由这个罗志强担任副执行长，全面的启动这个公投小组，然后就要恢复以前已经规划的一些宣讲活动。第一步是要有先有这个干部训练，那时候只办了一场，我记得新竹县那一场，然后因为疫情停下来，然后全省都要办，全国都要办办干部训练，训练完了以后呢，就有街头宣讲，就是，百花齐放的街头宣讲，这一些干部就散出去，然后到街头宣讲1218的公投那另外我们也着手规划机车环岛，全省串联，全国串联了。本来就是说，这个事情都起来了我觉得那次办得非常成功。那这次如果能够再跟秋斗结合，我相信应该会有加深效果。导数公投或者是导阁公投，我们看到这个诉求就像诉求，我们看到1800多条人命在苏贞昌当阁魁的任内就这样子走了，
老百姓把权力都交给他，他没有把老百姓照顾好，他要下台呀，责任政治就是下台呀。